他是谁呀？你和他是什么关系呀？没什么关系，你不要听他们胡言乱语。为什么又没有关系不用了跟呀？你解释。你凶什么呀？怎么又没有关系了呢？为什么他叫你男朋友？他说是你女朋友，你不是说你是单身吗？我为什么要闭嘴吧？依依对吴女士和小杨之间的事情毫不知情，对手机的情况更是一头雾水。她的男友又一直闪烁其词，不肯把事情说清楚，甚至上节目也是因为收到一条神秘短信而来。因为有一个短信说，我儿想知道我男朋友是什么样子，就过来找。我本来不想来的，觉得是个恶作剧，但是我刚刚联系我男朋友好久没有联系上，然后我就想过来看一看，但我没有想到真的就在这儿。他是谁呀？什么意思呀？为什么不回答？杨帅，不是我胡说啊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回去给你看，好不好？你现在就给我解释，我要现在你就给我解释，他是谁啊？面对眼下的情况，小杨感到无地自容，他只能选择了离开。然而，已经到了这一步，哪是说离开就能离开的？今天，他必须把一切都说清楚，不仅是为了向吴女士交代，也为了给依依一个答案。我就说他一直在骗我，但他就是不承认。他骗你什么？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还在跟你在一起。没有，我们俩才在一起半年多。我们俩已经在一起一年多了。不可能，他跟我在一起这半年的时间里，我们几乎天天都在一起。你问他有没有请假，你问他出去的时候他是在哪，他跟我在一起。他去实习了，他去找工作了。他没有去实习，他是去找我了。是他跟我在一起。你别听他瞎说。我瞎说什么了？我是爱你的，你知道吗？依依刚答应男友的追求时，小杨还曾经把微信头像换成了两人的合照，不过很快就换了回去。两个人在一起后，小杨对依依非常大方，经常给依依买礼物，把自己本来条件一般的家庭吹嘘成一个做生意的小老板家庭。每次去找吴女士时，他就骗依依说要和父亲一起去南京谈生意。他去南京的时候你们俩什么关系？就是他正在追我，但是还没有确定男女朋友关系。对，我还没有同意。然后当时我们确定关系的时候，他就说要立刻见到我，就直接回来了。现在事情已经再清楚不过了，原来小杨在与吴女士第一次见面时手机不离身真的是另有原因的，他当时正在追另一个女生依依，这也证实了当时吴女士的怀疑是正确的。小杨与依依在一起后非常体贴，关怀备至，从不让女孩掏钱，展现出成熟男性的风范。然而与吴女士在一起时，他却表现得像个需要被照顾的小男生，一个人展现出两种截然不同的人格特质。姑娘，你生日的时候他送你的是个什么手机啊？是刚出的新款12 Pro Max， 苹果12。对，那是我给他买的，我买了刚不到一个星期他说丢了。那个他送给我的是全新的，连封都没有拆过。对呀、我刚买给他的，我刚买给他的，就刚出苹果十二刚出，他说他想要我就买给他了。他买给他以后一个星期小杨说丢了，于是他又买了一个，所以很有可能那个又买的就是你在用的这个。没有，他说他要买一个情侣的，要我们两个一起用。依依从未追问过男友的经济来源，再加上小杨一直向他宣称家境优越，因此依依对此一无所知。另外面对嘉宾的追问和吴女士的言辞，依依仍有些疑虑，她希望听听小杨的说法。经过谢律师多方劝导，小杨最终决定重新回到舞台。小杨知道今天三人之间的问题必须解决，再想欺骗谁都不现实。吴女士既然把依依请到了现场，显然是要将事情公之于众，小杨也没有必要再顾虑那么多，这次可以不用装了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回，别着急，别着急。你觉得我真的会跟你在一起吗？啊！现在不想玩而已，你玩不起你就别玩啊！小杨，都说开了，我还怕什么？我还要什么脸？是他自己也心里清楚，他比我大那么多。网友见面，我清楚什么？谈什么爱情？谈什么以后？你跟我。啊、那你为什么要答应我？当初问你，你说那些话都是假的吗？你为什么要说？你当时还骗我，你单身，你真的单身吗？那你身边现在坐的是谁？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吴女士再问这些已经没有意义了。小杨已经说得非常直白了，
又何必还要自欺欺人呢？明眼人都能看出，小杨与吴女士在一起就是为了钱，而这次对依依也不再藏着掖着了，所有事都坦白了。那我呢？我给你的钱、你的衣服、你的手机，都是他给的，知道吗？他给的我的钱，我给你买的，明白吧？那我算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所以意思就是，你用他给你的钱来跟我在一起，是吗？他就是咱俩的提款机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对你真心实意，我没有藏着掖着。依依，我问你啊，依依，你们在一起之后有没有分过手？我没有吵过架，我当时觉得就是挺生气的吧。你吵架我就找他了嘛。对，然后你这会儿倒真是坦白啊，小杨。我跟他分手的时候，他跟我说他跟你分手了，要过来找我说求和了。我们没有分手，当时我要跟他分手。但是他跟我说的是他分手了，他是单身，他要过来找我跟我求和。然后他过去找他。对。他还给他打过10000块钱。你比我大那么多，你还这样跟我有以后？那当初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不是说你大三抱金砖吗？陈帅，是真的吧？但是我对你是真心实意的。你跟我是真心实意，你跟我在一起还跟别人在一起？对，我。你不知道我这个人最讨厌什么吗？我当时有没有跟你说过？我告诉你，你的手机。是你买的又怎么样？都是我给的。我逼你了吗？我让你给我的吗？你知道就行啊。什么叫做我知道都就行？你真是给我整无语了。我真的，我长这么大我没见过你这样的人。你觉得这样很自豪吗？依依无法忍受男友的欺骗，因此选择提前离开。在这场闹剧中，依依也是受害者。虽然小杨也给她买过衣服和手机，但是半年多的相处，他也是投入了感情的。依依离开后，所有人都把矛头指向了小杨，这也让他彻底摆烂了。他给我的钱都是他自愿的，您知道吗？我当初自愿，我现在不自愿了。我要你还我的钱，我要你现在还我的钱。我现在不自愿了。我当初愿意是因为你跟我说你愿意跟我在一起，是是你说你是单身，你是吗？钱呢？我现在不愿意了。小杨，你觉得那是哪？我给你买的衣服是假的吗？我给你转的钱是假的吗？你觉得那是拿你的青春换的？你觉得你真痴心妄想？我告诉你，你真以为我会跟你结婚？我会跟你有以后？我现在不想跟你结婚，我要你还我钱，给我一个说法，我要让大家认清你的真面目。给你什么说法？我跟你说吧，都成这样了，你还要什么说法？此时的吴女士已经清醒过来，意识到不应该抱有不切实际的幻想，她现在只希望能追回自己的钱。小杨目前还未毕业，面对接下来的情况感到不知所措。当他回到校园时，也将面对别人异样的眼光。对于一个学生，又如何偿还吴女士给他的7-8万块钱呢？也希望通过这件事能让小杨成长起来，不要再玩弄感情。